有请节目主持人赵川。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现在可以拿起手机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爱情保卫战》的官微，了解更多的情感故事，参与我们的情感在线互动。来看看今天我们请到的几位老师是谁，他们是著名的媒体评论人于波鸿于老师，欢迎于老师。著名的情感作家苏秦老师，欢迎苏老师。大家的老朋友，来自华谊嘉信的高级副总裁曲伟曲老师，欢迎曲老师。还有你们的爱情导师涂磊涂老师，欢迎涂老师。来吧，接下来就分享他们的人生智慧吧，了解一下今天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在外面上班，他特别的不信任我，并且休息的时候还和我成天的吵吵闹闹。他总是不能陪在我和孩子身边，我们经常很难沟通。在家里带孩子也不行，就是成天的特别懒散。到现在我们还没有一个自己的家，平常大大小小的事情全压在我身上，我真的感觉和他快过不下去了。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戴先生33岁，来自重庆，工程管理。来，有请戴先生，有请。刘女士31岁，来自重庆，家庭主妇。来，有请刘女士，有请。欢迎两位哈。说您这长期都不在家里生活是吧？是。特别忙吗？工程管理？肯定的，因为在工程上接触的人也很多，并且下面的一起做的工人也很多啊。平常很多繁琐的事都要我亲自去跑嘛。哦，说您这个2017年的6.1陪过孩子一次，到现在就再没陪过了。确实是没有时间。哦，做老婆的心里是不是特酸楚的哈？我感觉和他这个日子没法过下去了。没法过下去了。他长期在外地工作，我们俩是长期分居。他一年也不回家几次，偶尔回家也就1-2天。回到家里更是不和我和孩子说话，连上次陪我出去逛街还是过完春节之后，走到商场门口他就不进去了，就在那里站着玩他的手机。他说你要逛你去吧，你不陪我逛也就行了，但是你不能不陪孩子呀，你陪孩子的时间更少。上一次我们一起去儿童公园玩，到现在已经快2年了。你们俩结婚有多久了？我们结婚11年了。是从结婚的第一天或者叫第一年开始，你们的婚姻状况就是这样吗？长期的两地分居，先生在外面工作，妻子在家里照顾家，是这样吗？是的。啊，那你们这11年靠什么来维系夫妻之间的这个情感呢？我们就靠孩子在维持关系。我们一周最多打2次电话啊，那2次电话也就几分钟，他也不爱和我说话，就是和孩子讲。我说你为什么不和我讲？他说我和你有什么讲的？关键是我现在把一心的心思就是用在这个外面赚钱上。我现在是现在孩子真的很难和你沟通交流。行，不着急不着急啊。这个先生说他把所有的心思都用在了挣钱上，对吧？家用都是他是吗？不是。啊，不是啊。我还是在做兼职。这挣的钱呢？他做兼，我挣的钱我在外面我要花销啊。我还要去搞应酬，只要他给有他的零用钱和生活费就够了呀。我就像你的保姆一样，每次我假如生活费实在是不够了，叫你给我一点你才给一点。你孩子的学习上这些你是从来不管的，连孩子上补习班就是我靠我做兼职的钱。这男孩女孩啊？男孩子，10岁了。跟爸爸亲吗？不亲。对，这反正常年不在，对吧？对。您统计过他一年的在家里待的时间最长的是，就是结婚11年最长的待过多少天？最长的就是在家过春节嘛，过春节也就1个星期左右。哦，结婚11年每年在家待1个礼拜啊？对。平常也没什么联系是吧？打电话他不爱接，发信息从来就不回我。哎，那这11年你是咋过的呢？10年为了孩子就这样忍着过呀。你心里最大的愿望，就对他的愿望是什么？你心里对他最大的愿望是什么？或者说要求是什么？
我主要是考虑到他长期在家里面，只要他有一个固定的工作，一方面能照顾孩子，只要能解决他自己的生活费和孩子的生活费就可以了。这样的话，我自己挣的钱我就能省下来了，可以做其他的事情了。哦，妻子有稳定的工作，能挣钱养活自己和儿子，是这意思吧？是。啊，你要对他有个愿望或者要求的话是啥呀？我对他的要求就是让他给我买房子。你知不知道吗？我们现在马上面临搬九次家了。结婚十一年搬九次，一直租房子住啊？一直租房子。我第一次我们租房子的时候，我怀着孕6个多月，因为那里条件太差嘛，就搬第二次，生下孩子1个多月，因为他要换工作又搬，又搬第三次。啊。搬到那个小房间里，和7、8家人共用一个厨房厕所，孩子还小嘛，1个多月才，老是吵，邻居很不高兴。我又搬到一个又是一个小单间里，搬到那里是冬天，我没想那么多嘛，但一到了夏天，那是10棉瓦的顶楼，我都热得不行，何况孩子，没办法，我再搬。住这个房子我们能承受得起啊，我一个人在外面工作，一个月下来也挣不了多少钱，你又不是不知道。我都搬第5次，那里又住了一段时间，下水管道又堵塞，我和孩子还要出去上公共厕所。做了决定 我们再去找一个好的条件嘛，再搬一次吧。他说你又是搬，你又是搬，又和我大吵一架，扔下我们就走了，不管了。每次搬家都是你做决定。我带着孩子又出去找房子，那时孩子才1、2、3岁，我背着孩子去找了一天，整整一天，终于找到了。我心里当时还挺高兴的，我就说马上想给他打电话商量着嘛，关机，一直打到很晚很晚也是关机。我没办法，一个人在家里晚上收拾了一晚上的东西。到了第二天，我自己找了一个小三轮，带着孩子，带着我们的所有行李，又搬到了那个3室1厅里面。好像隔了3天左右，他的电话才终于打通了，还没听我解释就说，你难道又搬家了吗？你那里实在住不下去吗？你要做什么样的房子？主要是那个3室1厅太大了，我觉得你两个人没有必要做这么大的房子。再加上但是你听都没听我解释，费用也很高啊，那个我当时也想着说，要出去找别人，找另外的人来和我们一起摊房费嘛。但是你没听我解释呀。一起合租，毕竟那些人我们都不认识，都是陌生人。我担心你在家里面和孩子有危险了。这个现在住什么房子啊？现在住的2室1厅的房子是。哦。但是离我孩子上学的学校很远，要赶1个多小时的公交，早上6点半就起来。不是，你这当爹的，你应该规划呀，做丈夫的你应该把这事儿安顿好，这不是该你安顿的吗？怎么说呢，主持人，就是我这个人嘛，就是平时确实和妻子之间的交流啊也很少，再加上我对这个人生规划呀、可能很迷茫，过一天算一天。我们房子马上就要面临拆迁了，我就想着，他当时我们结婚的时候，他给我承诺说，我不让你工作，也要给你买一套房，买一套属于自己的家。到现在他也不实现，钱也没有，还叫我跟他回他的老家过日子。我主要是觉得现在老家的条件这么好，交通这么方便了，回老家生活压力没这么大。毕竟在城市里生活着，我的压力是很大的，我一个人承担，我不光要照顾你和孩子，还要面对以后的老人，这些问题以后都是要我一个人来承担的，我肯定要考虑进去。我不可能就现在为了你和孩子的安逸生活就不考虑以后了呀。我什么安逸生活了？你考虑我和孩子什么了？你考虑孩子，你哪里考虑孩子了？连孩子想上个兴趣班你也不让。等于现在你对生活是有新的规划的是吗？我现在主要是想等我再做10年，有了一定的积蓄，我们再去考虑买房。回老家是你的规划吗？回老家就是想自己以后，比如说现在有挣了一部分钱，可以在家里面搞一些其他的。你是在挣到钱了吗？养殖业之类的东西啊。不是，你现在有积蓄吗？有，不多。你知道他有积蓄吗？不知道。那你怎么样，人家安心跟你过日子吗？我不可能把钱全部交给他管了，我现在我有我自己的想法。不是，你为什么不放心他呢？
主要是他花钱太大方了。你一个月大概给家里面多少家用啊？两三千左右吧。他带着一个儿子，两三千左右，还租着房子。对。他这手能大到什么程度？你告诉我，我想象不出来啊。主要是我自己现在一个月工资也不多，也就问卷。这个还是比较让人震惊的，就是这个个案。赵老师说得很对，我听了以后真的很震惊。你这么乐意愿意在外地工作，是逃避这个家吗？我就是不想受家里面这些繁琐的事来烦你啊。你是丈夫，你是父亲，你刚才怎么还好意思说你妻子照顾你孩子不细心？我请问你，你管过几次孩子，陪过几次妻子？所以很显然，你不但对这个家不尽责，你对妻子对孩子都不负责任。所以小戴，我真的听到现在很无语，你真的很不像话。我原来真心想劝你们，感觉你们两个人好像应该重新恋爱，应该相互信任。我感觉我有点幼稚，婚姻是一种责任啊，你生了这个孩子就要对这个孩子负责。你当年这么可心的去追自己的妻子，这也是要有初心的，你的初心呐。所以我真的不想多说了，越说越气。我认为你真的慎重的考虑一下，买房也不要等了。他刚才有一句话，十年以后，这是一个托词，你有几个十年呢？好，谢谢于老师啊。来，杜老师。我其实不太想跟这先生说什么了，因为他整场的表现，我觉得我们说什么他也听不进去。今天我听下来啊，这位女士，你太纵容他了，每次你都忍了，那十一年之后你突然说我不能忍了，他能接受吗？所以其实你一直以来啊，活得一点都不硬气，就是每次你都在退让，退让完了之后你抱怨两句，下次还接着退让。其实你在他的世界里就是一个隐形的人，而且他希望你成为一个隐形的人，而且他也不会跟你离婚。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再也找不到一个比你成本还低的能够帮他带孩子的人了。你现在如果把孩子给他，十岁的孩子，他每个月要给孩子负担课外补习的费用、书本费，然后包括这个上学的开销的一切的费用，他还得拿出时间照顾。两三千块钱他肯定搞不定这些，但是你可以搞定。那现在他一分钱都不给了，你还能搞定？你还在心存幻想，觉得这个男人在今天以后可以改，可以给你更好的生活，然后照顾孩子，还能给你买房子？我觉得你纯属做梦。你自己考虑一下，如果现在如果有一个人帮你带孩子，你出去找工作，你觉得你能够养活自己吗？能够。觉得能过得比现在好吗？至少比现在轻松。那我觉得你们俩就不妨讨论一下，每个月给孩子多少抚养费，这是他必须应该尽到的责任，而且他每年必须拿出多少时间来陪孩子，因为这是他作为父亲的义务。所以你不应该让他活得这么轻松。所以我觉得其实女人在该谈钱该谈道理的时候，不要盲目的谈感情，因为这个男人我从他的眼里一点感情的成分都没有看到。所以我觉得你应该用实在一点的东西来制止他。好，谢谢苏老师。来，曲总，刚才有一个问题是主持人问出来的，你们双方各自对你们的婚姻或者是爱情有什么愿望？男生是说我希望他能够出去找一份工作，能够把家里这些所有的生活负担都解决了，自己好可以去做自己想做的事儿。这句话简单的可以理解为，你对待这份婚姻或者说对待这个家庭，你认为它是一个负担。
最好能够离我远点，别让我想太多他们的事情，因为每年不得不在春节这个期间回来七天，回来还没有任何的交流沟通。女方呢，对于这个你们的婚姻爱情的愿望就是要一个房子，对吧？这个房子可以让你和孩子有一定稳定的居所，能够其实让孩子过得好一点。所以你们两个人对这份婚姻已然没有任何感情可讲，一个是极度的自私，一个是不得不现实。对于感情上没有任何奢求或没有任何前途的爱情和婚姻，要它何用？留给彼此的就是伤害。为什么这样的一个没有感情的婚姻能够维持到11年？最大的问题其实就在女方，你始终是在维护着一个所谓的面子。为什么你们的婚姻家庭出现了如此严重的问题，居然双方的父母都不知道，毫不知情？你是想为自己过去的冲动、过去的无知买单啊？你好这个面子，周围都没有朋友了，只能自己喝闷酒。所以呢，其实你现在已经不得不迈出去工作的这个脚步了，但是我希望你能勇气再大一点，勇敢地面对你现在的问题，自己去真正要为你跟孩子的未来着想了。从他那儿可以通过法律的手段让他必须每个月有多少的抚养费进来，但是与爱情无关，那是他应该付出的事情，明白吗？然后不要顾及那些所谓的面子，真是让自己受到伤害，最终会害了孩子的。若孩子在这种不健康的环境里成长，他的心态怎么能够健康？他未来还有美好的生活呢，他也要组建家庭呢。如果这样的失败对于自己母亲伤害如此之大，对他的健康成长也是不利的，明白吗？勇敢起来，面对这些现实吧。就这样，好，谢谢曲总。来，胡老师，这十年你不是搬家就是在搬家的路上，从怀着孩子开始搬，一直到孩子10岁，是吧？是的。你听这个会有什么感受？确实他还是很辛苦，很不容易。你看，这就是他的认知，他的认知只是说不容易，很辛苦。其实作为男人来说，不只是说像你所说的辛苦和不容易这么轻飘飘，你内心会有一种很深彻的心疼啊，这是因为你造成的。女人是你的女人，孩子是你的孩子。就听到这些你会很愤怒，但是后来我看着你之后，我就不愤怒了。你知道为什么吗？你没有缺胳膊少腿，你是个很健康的女人，你可以选择自己的生活，你可偏不，你就要往这深渊里跳。你当初跟他结婚之前，你说你没有看上他，你选择了将就，说明你不爱自己，对吧？你要是爱自己的话，不会这么轻易的选择自己的婚姻，选择一个自己不爱的人呢，对不对？所以你根本不爱自己。其次，你也不爱孩子，你哪里爱孩子呢？如果你爱孩子，凭着你一个健康的身体还可以找到工作，你就应该选择一个让孩子能够承载阳光底下的生活，而不是让他一天到晚跟着你搬家呀。所以其实你也谁都不爱，到从某个角度上来说，只是显示了你内心对于自己婚姻生活人生的失望，所以你就此开始妥协，开始荒废了自己的人生。我说句难听的话，相比于他的冷漠，你的麻木更可怕。他只是冷漠，冷漠的人你不搭理他就好了，但是你很麻木，你知道吗？你的麻木就是对于自己人生不够积极，对于孩子其实你还不够用心，对于自己的将来的生活你没有憧憬，你是活生生的把自己所有的生活和希望放在一个冷漠的男人身上。虽然结了11年婚，你才31岁，对吧？是31岁吧？是的。对吧？容貌也还不错，你勇敢起来选择一下自己的婚姻嘛，你还可以找到一个爱你的男人，对不对？带着孩子一起走，你就让他一个人孤家寡人的活，你完完全全有可能扭转自己的人生。你不要把自己捆绑在他生活当中，成为他的附属品。你接下来还有青春的小尾巴，你赶紧抓住，不要把希望寄托在他身上。就这样。好，谢谢涂老师。没有什么要说的，其实最需要说的就是认知，就是我们对待婚姻的这个认知。
觉得守着这个婚姻挺好的吧？日子过得什么呀？俩人都过得不好，实际。其实有很多人认为婚姻是拿来改变命运的，这个其实是最要命的。为什么说这个听得比较震惊呢？震惊就是说这十一年他还能这么守着过来，所以大家也不要有特别高的这个期望和期待值，指望着我们一席话就可以让他重新认识生活。如果他不发自内心改变的话，今天他也许不出来，但是在生活里还会继续这样一段婚姻。所以你得想清楚，婚姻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呀？如果你想不清楚，你未来的日子还是糊涂的。你这个其实就是又做了十一年的单身汉嘛，对吧？不同的是做了一个挂名的爹，有那么一个儿子，是吧？我倒觉得你应该像一个男人一样的做一次选择，既然你不爱他，既然你不想承担，你就放手走。今天在节目里怎么选我觉得都无所谓啊，我只是希望你在生活里能把这件事儿想明白。谢谢赵老师。婚姻改变不了一个人的命运，人的命运就在自己的手里，你努力，生活一定会给你回报，也许回报的低，但是一定会给你。还有一点，曲总其实说的特别对，你希望你儿子未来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总需要生活里有一个榜样。既然他的爹不能作为他的榜样，那么他的榜样该是谁呢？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老婆，在这十多年当中，确实我对你和孩子的照顾确实是很少，但是我会尽量抽时间在以后的日子里有所改变，多抽时间陪伴你和孩子。希望你能在以后的日子里能原谅我，让我们的婚姻继续走下去，把孩子培养成人，这样也让我尽量多尽一个作为一个当父亲的一点责任，不然的话以后我内心上肯定还是过意不去，毕竟孩子现在也这么大了，对他来说的话肯定是以后有很大的影响。起了要灯吗？好了，谢谢两位，请回吧。来，请关门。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这对嘉宾朋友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就在一起，谁让我们相遇？以后的日子，我们一起相依。我会宠着你，我会纵容你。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哎，我们两个在一起四年了，他的变化越来越大，现在已经开始干涉了我的社交圈，让我很是苦恼。我们两个因为工作平时总不能在一起，我多关心他一下，这有错吗？我平时出差，他总是不能够理解我，还拦着我不让我去，已经影响到了我的工作。我和他说了好多次，他总是不肯改。他总一个人去那么远的地方出差，而且我不在他的身边，所以我很担心他的安全。他总是催着我结婚，可是我们的情况现在还不合适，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办了。我觉得我们到了适合结婚的年纪了，我想给他一个更安稳的生活，但是他从来不给我一个明确的答案，这让我非常苦恼。掌声有请这一队，有请。小潘，25岁，来自黑龙江职员，来，有请小潘。小叶，22岁，来自黑龙江职员，来，有请小叶，有请。欢迎两位啊，今天是女生要来的啊、哦、对，
来干嘛呀？就是我们两个吧，其实也是相处了四年多了，然后就是但是他我就觉得这四年前后的变化特别大。相处了四年多了？对，我俩大学同学吧，得是就在一个地方，都在哈尔滨上学，但不是一个学校的。哦，就我们两个是在那个一起旅游，我一起旅游认识的，然后跟一个团。对，在怎么说呢，我们刚开始相识的时候，就他这个人就比较善于交际吧，我觉得我和我的朋友我闺蜜我们两个去玩，就十一那年刚上大学假期嘛，然后他也是他和他朋友们好几个男生，就我们一唠都一个地方上学的嘛，就更亲切，然后他就挺照顾我们的，包括后来旅游完了回去嘛，然后也有很多交集，就留微信了，然后留完微信之后他线下就找过我们玩，也是带着我和朋友们唱歌啊什么的，然后带我们滑雪吃饭，然后他还挺爱运动来健身，其实我对他挺有好感的，后来就是他也是对我表白了，然后又追求我，就跟他同意在一起了。当时追我的时候在学校挺好的呗，然后就是也是早上有时候就会给我送早餐，然后会帮我舍友们带，然后我身边朋友就都觉得他可好可好的了，然后我也很幸福。其实就有一次我记一个事儿，上学的时候嘛，他就我们有一个自己小群，就总在一起玩嘛，还有我的闺蜜，然后他就说要好好照顾我们两个，说要养我们两个，就大概这意思，我就总带我们玩什么，我就、我就和他认识的时候就和他那闺蜜也算是成为朋友了嘛，我们都一起玩，都是在那个旅行社认识的，然后我就觉得也是为了他觉得有面子嘛，然后当时也是一个玩笑话，就像朋友的口吻说的这么一句，然后他就特别当真。这也是就上学的时候我还是可以吧，因为我的朋友们我还挺放心的。不是你闺蜜没当真吧？我闺蜜就是总跟我说哎呀他真好啊什么的，我心里挺不得劲儿的。他是这样就非常有面子嘛，我也是想在他面前表现一下。你这也太过分了，你还养她闺蜜，你养得活她吗？还养你真是。就是重点就是说现在我工作了嘛、然后对有工作了、对，然后她的工作就特稳定，她就国企嘛，就是朝九晚五的、但是我就是也实习早，然后我就是刚毕业今年就顺利转正了，在外企总出差，她就特不放心我，就上学的时候她那种方式就是总是就融入到我的那个社交圈嘛，我是可以接受的，和我的朋友都打成一片可好了，就会特享受，就上学嘛，大家一起玩。但现在他就是会看我的微信有没有新的朋友、新的同事，然后他就会就是会去加他们，然后就说我他是我的男朋友。就我就觉得我现在工作了，对，也不是这么是就是嘛。我主要是就没安全感了，是吧？对他，因为他毕竟一直在学校里，然后刚刚步入社会。我是比他大，所以我提前也进行工作了，比较有社会经验。而他就是很容易相信人，然后我就先想了解一下他的朋友，也是为了他的好，而且他这工作总外地出差，我和他的父母也沟通过，他父母也支持我说告诉他换工作找一个安稳一点，相对于他总不听。哦，但是问题就在于他就是总问我的朋友，就是会问我一些事儿，比如我要说我出差去哪个城市吧，然后他可能就之前了解到是哪个同事，他就会问一些我的情况，然后我同事就有的是不熟的，就可能真的就是工作就可能刚到一起，但是他也加过，就特别尴尬，就会跟我就说这个事儿，我就觉得心里就挺不好的，然后同事们就有的时候聚餐总拿我开玩笑，总说我男朋友什么的。那他们他那么认为的，我感觉你那同事肯定不会那么以为，他们都比他大，他羡慕还来不及呢。他就还是说可能缺乏安全感还是怎么，就是我现在一出差他就追问我在干嘛，然后就时刻总要跟他视频，就有的时候真的不方便接视频，然后我就挂他那个视频电话嘛，他就还打，我要是再不理他，有的时候就会打电话给我妈嘛，然后就说什么我工作要出差了联系不上了什么的，然后整得我妈也可担心我了，但是我可独立嘛，就不想让父母就是担心我那种心情，就他我就觉得就对我父母对我这份工作现在也是就感觉我每天不知道忙啥，然后也挺不安全的什么，也很担心。 他找不着你，他联系你母亲啊、对，你怎么跟人母亲说呢？就像是我会和他母亲说他的工作性质啊，就是总需要出差外地跑，然后在自己城市还好，要去其他城市安不安全也不了解，所以他父母和我一样不太喜欢他这个工作，所以我说过让他、就是、如果是在本市的话还是尽量8点之前要回家，要不然不要回家。对，就一说到这事儿，就是他我当时也是气话，
就有一次吧，也是工作，然后我是和我同事，因为我是新人嘛，然后我的同事我的师傅就带我和客户去吃饭，其实然后在8点的时候他就一个电话一电话打，就说一定要让我回家，然后我说我现在这个工作情况就回不去家嘛，我跟他就解释了，然后他还不听，过了一会儿又给我打电话，然后我就特别烦，然后我就直接挂电话，然后他就发微信告诉我，你要8点半我回不来，你就别来我这拿钥匙了，就是我钥匙是放他那儿的，因为我就确实挺丢三落四的，然后总出差钥匙以前丢过，挺不安全的。你们俩等于不住一起？我是工作是到他的城市去工作的，然后他就是在他家附近，然后给我租了一个，也是租个房子。哦，然后你屋子的钥匙在他那儿？啊，对。我们之前说好了嘛，让他8点之前。为什么设在8点呢？就是他5点下班的话，5点到6点吃饭，6点到8点自由活动，就可以了呀。当时就是我们结束，其实9点多也没有多晚，而且他总觉得我出差和客户吃饭呀、什么，就是。他总觉得不安全还怎么的，然后不是这样的，主持人，她真的是一个特别单纯的一个女孩子，她曾经在学校就是被骗过2次，很容易相信人。最严重的还有更严重的吗？我俩之前分过一次手。为什么分手？有一次也是我就是出差，因为我心情也不好，有时候压力大，我就不想理他了，就算冷战吧，我就有2天没联系他吧，他给我打电话我就不接了，我就懒得接，然后他就报警了，好像就是后来我接到一个陌生电话，就是我随手接的，警察问我一些什么情况安不安全，我就赶紧上一边接了，我就觉得这个事我就实在是接受不了了。你干啥啊？我当时真的很着急，我而且他的父母也联系不到他，实在没办法了，然后才给警察打电话。然后你咋跟人说呀？都已经2天联系不上了呀。哦，失联2天，对，报失踪人口。是啊，那实在没有办法，那个时候他在外地出差，也不是他。可能是因为之前的事后还和我生气，还不告诉我去哪儿，然后我和我他的父母都非常着急，然后就分了是吧？然后就是对我同事们还以为我咋的，我就感觉太尴尬了，然后我就回去又跟他吵，就是我们俩有点争吵嘛，我就说就可能有点受不了到我的极限了，我说就冷静冷静嘛，我也挺忙的，就是我俩就算是和平分手了吧。后来怎么又和好了呢？姑娘，就是其实我俩在一起也这么多年了，就是他肯定有他的好嘛，就我其实让我觉得挺踏实的吧，然后我确实挺胆小的，以前就我回家呀都是他接我嘛，就有一次就是我们那个小区就是因为是新建的，就物业还不太完善，然后就听说什么小区遭盗了，还说什么有坏人做记号，我就特别害怕，然后那天还下雨，雷雨交加的，然后我就特别害怕嘛，我就给他打电话了，然后就可能就慢慢就和好了。哦，那现在怎么样啊？还是这些事儿困扰着你们吗？就他管你吗？哎，就是怎么说呢？女生哭了啊，这泪水里面有好多的无奈，其实啊，各种吧。然后我们两个和好之后吧，我觉得他还是有问题的，就是。哎呀，现在可能我们也约法三章了，他就换一种方式吧，然后就、对，然后就可能会，哎，发状态呀什么的。但是他的朋友圈里其实有很多我的朋友，因为他当时上学的时候也和我好多朋友同学都玩得挺好的嘛。然后那个同事也是，他也后加过嘛，就发现状态什么，哎呀，又联系不到我了，又什么注意保暖啊什么的，我就觉得在艾特我一样。他通过这个朋友圈向你喊话、是吧？嗯，对。不再直接的那个，是绕了一个圈又喊话，是这意思吧？对呀、那秀恩爱嘛，那不是年轻人都这样吗？行。但是我觉得在我这，我觉得就性质没变，他还像在监视我一样，就那种感觉。他因为他比我大3-4岁呢，然后他家庭也是想希望他就是结婚这样嘛一个状态。然后他也总跟我谈，但是我就觉得我们状态不太合适，就他现在就是现在这管我真的还好了，就不像以前了，但是他现在就是他工作也稳定，也确实是就回家就玩游戏、就他闲着没事打游戏啊。对，是不咋管我了，有的时候就一边玩游戏一边跟我唠嗑，就可敷衍了，然后就他也玩游戏嘛，就有战队啊啥的啊、然后就跟人家就是小女生，也就是有时候一整唠嗑，就当着我的面唠，其实确实也没啥，但我心里也膈应啊。跟人约时间一起玩啊，就聊那些，我就是心里不得劲儿。那是这样的，主任，他不喜欢我，他不喜欢我，一波三折啊，这段爱情。他不喜欢我管着他，然后我只能把注意力转移到游戏了。那游戏里肯定有男生也有女生啊，技术打得好，然后我们就一起玩玩而已，真不是他想的那样啊。行。大学里面很纯的爱情，女生为了一份爱情独自一人到男生的生活的城市生活，原本应该感觉挺好的，
但是发现她的男朋友对她关心过度，管理女生，女生受不了，所以两个人在冲突着，是吧？好了，应该怎么办呢？又是一段感情的十字路口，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伯鸿兄，两个人是在旅途相识的，从旅游的道路变道到了爱情的道路，本该是非常温馨非常幸福的，但非常遗憾，你的男友是以爱之名在折磨着自己的女友。我再确认一下，你刚才是不是说你的同事不管他认不认识，他全部把他们的微信加了一个遍？基本上规定8点钟必须回家，如果不回家就进不了家门，他连出个差你都要干涉，如果找不到你竟然会打110让警察来找他。即便是父母也没有这么管自己的孩子的，就说加你同事的所有的微信，很显然他是要把你的所有的同事发展成他的义务监督员。你有没有考虑过你女友在单位里情何以堪？他是不是会无地自容？你这是以关心之名，其实就是不放心。你也知道你的女友根本不是水性杨花的那些女孩，是的，你认为她可能会受到伤害，但潜意识你这种关心已经变成了一种控制欲。你们两个人的关系走到这一步，我认为女孩一定要深度的好好的考量一下。不要说已经4年，在我眼里即便40年，结婚你还一定要慎重。好，谢谢，谢谢于老师。来，苏老师。我觉得这个男孩是一个让人非常没有面子的男朋友。你看，我们这个仔细捋一下啊，你说你要养她和她的闺蜜，你认为说这是给她面子，但我要告诉你，在女孩的这个友情当中，在女孩子跟女孩子的这个交往当中啊，男孩，我的男朋友如果对我的闺蜜太好，这就是不给我脸，因为这是界限问题。就假如你有男性好友吧，有哥们儿吧，如果有一天这个女孩跟你出去，还有你的哥们儿在场，她挎着你哥们儿的胳膊，你什么感觉？肯定不行。那你要养她的闺蜜，这不是一样吗？我觉得更严重。她晚上8点钟下了班之后，如果8点01分就进不了家门了，如果她今天晚上想去逛超市，逛到9点了，进不去的时候，邻居会怎么想她？哟，这小姑娘8点钟回家就进不了家门了，然后这还没结婚呢，你看看她男朋友就把她管得死死的，多没面子！你凭什么呀？人家有嫁给你的自由，也有离开你的自由，所以我是觉得这个男生特别空虚。你怎么平常没事干吗？然后你平常你没有朋友吗？你8点钟是不是就只回家？然后你没有8点钟以外的任何的可以交友的朋友是吗？因为我会觉得你自己没有好朋友，你没有完善的社交圈子，你不能够体会其实一个人在8点钟之后也可以有很多正常的交往和社交，你体会不到。我特别害怕你在如果真的跟他结婚之后你会变本加厉，所以我是觉得其实今天啊，我觉得应该你做一个选择。你觉得如果你没有信心改掉自己这种管控的坏毛病的话，你就别出来耽误人家这姑娘，因为我觉得她过得非常不幸福，然后她才22岁，我特别相信她接下来说32岁、42岁、52岁的时候，她该怎么熬这接下来的几十年啊？这太痛苦了。我觉得一个人从来没有自由的生活过，这是一件特别委屈，就特别没有人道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请你考虑一下好不好？齐总，听说你要和他结婚是吧？是足够爱他了吗？是。还是想换一种方式更好的拴住他？你是真的爱这个女孩吗？那你试图去真正的了解她吗？这种了解不是说要了解她的工作圈、朋友圈，甚至于还要照顾她的闺蜜，
决然不是。你根本就不够了解他，不了解就会引发什么呢？不信任。你会觉得他的生活你不了解，真正的工作生活不了解，自己的私生活不了解，所以你就会觉得他在背着我做什么事情，没有信任。同时呢，方式又是简单粗暴型的，所以你要先懂他的心。如果现在不懂，你要努力去做到懂，明白吗？至少不能做一件事情，不能只是把简单的把所有注意力放在他的行踪上，不真正放在如何去了解方面。女孩呢，如果但凡他身上还是有你想要的东西，或者说你想给他一段时间，也给自己冷静下来考虑一段时间的话，至少我觉得三件事你要做到。第一，你要直接地告诉他，如果你再犯类似一二三的事情，我们绝对就没有以后了。说到做到，不能光说不做，一次又一次妥协原谅。第二，来点热处理，就你也让他把你的时间表，一天都在干什么，在游戏里都干了什么，给你交代，自主的交代，你看你能不能适应这种管控的生活。接下来呢，冷处理，如果他再出现过分的事儿，不要搭理他。两天不见是吧，让你两个月都见不到，你心里那种感觉，让你自己认识到自己的错误。如果说这三点还都不管用的话，那就不需要再考验了，好吗？决绝的离开，就这样。好，谢谢徐总。来，涂老师。有一句话叫做即便失去了全世界，至少我还有你。但是他的意思是，我要毁掉你的全世界，我才可以控制你，是吧？不是不是，我是想更好的关心他。关心，你认为这是关心？是。其实你也不是对谁都这样，对吧？当然了。我所指的当然不是说因为你跟他的关系亲密你才对他这样，而是你不是对谁都敢这样。你换个女孩你试试，你敢这样吗？你敢做得如此嚣张吗？其实啊，有人喜欢管，那有人也得被管得住。他之所以敢这么管你，那是因为你一步步妥协了呀。你没结婚就这样，你结了婚之后，你的生活该怎样？说得好听一点，这是男女朋友之间的一些所谓的一些问题；说得难听一点，他在众人面前扇你耳光，还不是不给面子这一点，他让全世界的人知道我的女朋友是一个不知道尺度的人，是一个不爱回家的女人。你明白吗？他在跟所有的人说，我得管住我这个女朋友，这个女人一天不管得三天上房揭瓦。所以大家都会很怀疑说，你在两性关系当中，在与他的相处当中，在你男朋友的眼里，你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呢？所有人都会这样想。人活在这世上，生育大概是很重要的，但他处处都在毁坏你的生育，这还不是面子问题。其实从某个角度上来说，他在极大的破坏你的人生信条。你知道我刚才在想什么吗？有些男生自己挣不到钱，要靠女朋友接济，女朋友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帮助他，结果到了最后，这个女生看不到希望要走，这个男生反过来诬赖女生说你嫌贫爱富。我就在想，他要是跟你分了手，他会怎么说你？哪天你要真的彻底跟他分了手，他在那些你所有熟悉的朋友面前和你的闺蜜面前会怎么说你这个人？他跟你在一起的时候就用道德舆论来绑架你，你走了之后更会把你毁得一塌糊涂。最讨厌的就是把两个人的事情总是能够上升成一种公共事件，就两个人的问题自己内部解决就可以了，他非得把这个东西弄得满城风雨，不是闹到你单位上去，就是找你的父母，还要报警。这种人是不可以长期相处的，他处处都用一种舆论的方式来压制你，来毁灭你。
你要知道，其实在80年代的时候，有多少想要离婚的人被这种东西所困扰，这些人往往拖着你的婚姻不离，然后到处说你坏话，到了最后两个人还得在一起过，但直到把你的精神意志全部都摧毁，到了最后你就完全变成了一个提线木偶，他说怎样就怎样，就这样。好，谢谢涂老师。中国古人说君子不立危墙之下啊，对于这句话不同人有不同的理解。哎，你觉得他这个做法极端吗？极端呀、啊、极端啊。老祖宗还讲另一句话叫物极必反，所以在我看来，所有极端和极致的东西背后多少都隐藏着一些不正常，所以其实很简单了，在这个世界上，当一个人把所有的事情做到极致的时候，你就要考虑跟他相处的距离了，这就是我说的。明白。男生也记住啊，就是也许你们真的就结婚了，也许你还有下一段的这个恋爱，你记住了，人不能把事儿做绝了，这就基本属于把事儿，你现在前面做的事儿叫把事儿做绝了，前面是那样的监管，现在就换一种方式，可不是光打游戏啊，现在是在朋友圈里以公开示爱的方式来说更可怕，你在哪儿呢？我怎么又见不到你了？是这样吧？你看你做这事儿，女生自己去想吧，这么大的人应该有自己的选择权，总之在社会生活当中有一些生活的常识我们要记住，物极必反一定要记住，一定要离所谓的极端的人极端的事儿稍微有一些距离，看清再说，还是那句话，君子不立危墙之下，明知是危墙为什么还要站在那底下呢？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其实就像我们当初说的那样，在学校里说好了毕业要结婚，但是我还不太清楚，那可能是我做的有哪些不对，但是我希望你还记得我们曾经的诺言。但是就是虽然之前是可能稍微感性了一点吧，但是现在其实理性看来的话，我觉得你应该有更大的改变才行，因为以前可能是你确实我觉得是安全感给到我了，但是现在可能我工作了以后，就是你现在这样干涉我就已经影响到了我的生活，以前呢上学的时候我觉得就是感性多一点吧，现在我要是理性的想一想，我觉得也我需要再考虑考虑。请亮灯，谢谢两位，请回吧。来，请关门。那我们就来看一看这对嘉宾自己是如何选择的吧，请开门。还有话跟他说吗？我今天听了好多人对我的建议，我真的觉得我可以为了他做出改变，自己真的好好的反思一下这种做法，就是你真得找一找为什么你会对待一个女孩子是这样，就是因为爱吗？我的建议是你冷静下来想清楚再开始好吗？谢谢你，来请回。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进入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恋爱6年，结婚2年，婚前一切感觉都非常好，可是有了孩子之后才发现矛盾重重，婆婆心细如丝，我大大咧咧，她又不懂得在婆媳之间左右逢源，不管他们家谁跟她说了我什么，她立马就会反过来质问我，我真的好累，好想一走了之，我应该怎么办呢？被心细如发的妈妈养育大的儿子一定对大大咧咧的媳妇是心存不满的，而孩子的出生更放大了你粗枝大叶的缺点，
他不是不会左右逢源，而是在借题发挥，发泄自己的不满。所以你要先向婆婆学细致，再向老公要尊重。谢谢现场以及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